好，快点重新发球，赶快赶快，时间要暂停了。好 ，Go 开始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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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目前两队竞争激烈哦，三连队跟无名队，危险危险哦！请深龙火舞队的小朋友到报道处解路。好，三连队的战士就是三个同场点兵，一直推进，哦，一直推进了，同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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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危险危险！目前战况激烈，好，目前战况激烈哦，比数一比零。距离比赛结束还有两分钟，还有两分钟。好，三连队，好好好，好，过了过了过了。危险危险！手脚都可以，手脚都可以，只是不能用手抓球。危险，没进，没进。没进，没进。欧文看，哇，我们的辅成哥，辅成哥现在都直接用铲足球的方式，直接铲球。打掉，对，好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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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哦，辅成哥现在铲球是他的独家绝技。哦，危险，危险，危险，好，好，哎呀。好，目前竞争激烈哦，目前竞争激烈，目前比数一比零，由无名队暂时领先，要将球打到中心来会比较有效率一点。比赛时间剩下一，好，他出去出去，一分钟，最后一分钟，上上上，好，我要回来防守，我要回来防守，快快回来防守。好，我们从这比赛当中看到啊，速度快的固定有优势，啊，原本是打三分球的也不一定有优势。哦，危险危险，这时候速度快的有没有优势呢？对，好，对，哇，滑铲滑垒，蔡武成的独家秘技，庄凯凯开始滑垒了，独家秘技二，三十秒，最后三十秒，紧张刺激了，紧张刺激了。好，三连队的绝招出来了，铜墙铁壁。三支杆子一起打，好，哇，武成哥这个太厉害了，五秒，他们的战术就是铜墙铁壁，三二一，好，由无名队获胜，来，比分一比零，好，请大家抱着，好，下一个场。